3个 A+ 的学习技巧，帮助有效的学习。第一点，分解任务。那将大的任务呢分解为更小的可管理的部分，逐步完成，这样呢可以让学习任务看起来更加的 easy， 更加的成就感。第二点呢，自我评估。那定期呢对自己的学习进行评估，检查自己的理解程度和学习进度，那并且根据需要呢进行调整和改进学习的方式。那第三点呢，利用记忆技巧。那使用记忆宫殿、缩写、联想等记忆的技巧来帮助记忆和理解学习的内容。那我是 Miss Moon SPM 的 A+ 国语记忆导师。那想要在3个月之内进步的话呢，马上点击询问麦补习中心的课程吧。我们下支影片再见。